我们今天开始呢，我们先补充一下，好，心脏病方面的东西。那心脏有问题的时候，好，我们在中医呢，分两个地方有问题，一个是外，好，一个是内。这个外呢，就是你们看到了金匮里面的胸脾病脉症，那结构有问题。当我们遇到结构有问题的时候，我们会用到瓜蒌石。书上是用这个瓜，而你如果真的写这个瓜是一样的东西哈，不要去那么斤斤计较它。还有呢，枳实，好，枳实呢能够心包周围的湿，好去湿，好，泻白，这个泻白这个药呢，辛味好像大蒜的味道，能涤痰的力量很强。好，涤痰的力量很强。好，所以心包、心脏周围，这个心包里面的有积痰的时候，我们会用到这些的啊处方。那如果是水的话，水停在心下，水是它无孔不入的，比较重，痰呢可能会粘在周围。但是水一定会停在心脏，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出什么？好，茯苓啊，去水啊，杏仁，不是茯苓、杏仁、甘草汤，就是为了心脏里面有积水的时候，我们再使用啊，使用它。这都是前面经方的啊，我给大家重新复习一下。如果里面的 valve 瓣膜有问题的时候，我们会用到这些处方。还有呢，周围有痰湿的时候都会用。所以你看了半天，整个它的架构讲的就是心脏的结构跟心包周围的啊的那个，就基本上你有这个概念。内就是心脏里面血有问题了，血管里面堵到了有问题了。这个呢也会有胸闷。好，这个呢也会有胸闷。但这个胸闷呢是胸痛。而且它的痛呢是非常的刺痛，像刀刺一样。这个胸闷呢也会痛，但是它的痛是像有虫蛀，好像有虫在胸腔里面跑动，心痛痛到后面去，后面痛回来，心脏前面痛痛到后面去，后面痛回来的时候，这是痰在里面跑动，纵隔腔里面跑动，还是属于这边，好，还是属于我们这个乌梅刺史之丸。好，经方里面写的是乌头刺史丸，实际上我们是用乌梅刺史丸。那原方呢是用生附，但是我真的处方，我自己做的，我是用炮附在里面啊。因为有时候我们给人家这个丸剂的时候，你怎么知道他会乱吃，对不对？实际上用炮附的时候一样会好，啊，一样会好。啊，那如果是像刀刺一般的刺痛的时候，而且刺痛是持续的，他这种。动脉血管里面有问题，有堵塞到，或者是好、啊、血管硬化或者怎么样，它的痛呢都是持续的，而且是强烈剧烈的痛。这一种的痛呢，像瓜蒌石、枳实啊、泻白啊、桂枝啊，这种都是闷闷的痛，闷闷的痛，要不然就是痛到背后去，再痛回来，痰饮的流动的痛。那如果是这样子，它会像好像虫在里面跑一样，那就是痰在跑。你如果是动脉血管堵到的话，它不会，它就持续一个地方。持续在一个地方痛，因为它堵在那个地方嘛，哈，就持续那一点痛。所以从这些呢，也可以分辨出来是里面血管堵到，还有舌头也可以看到。如果是痰湿的时候，舌头呢上面比较白、比较厚，啊，舌头比较肥大。那如果说是有心脏里面有堵塞到的时候，舌苔上面呢可以看到有齿痕，啊，有齿痕，或者有地图样的舌，有个洞啊，凹个洞，啊，地图样的舌，这代表心脏有堵到。动脉血管有堵到，好，那动脉血管堵到的时候，我们处方呢，就像我们昨天跟大家介绍的，川穹啊，你可以大量用川穹啊、丹皮啊，啊这种活血化瘀的啊，更刺痛的话，你可以加红花啊，红花，啊红花。那像我们因为入心，好入心，苦味的能够入心，所以黄芩、黄连，等于是除了
苦味的药去补心以外，同时是导药，我们的君臣佐使嘛，可以把活血化瘀的药借由黄芩、黄连导到心脏里面去，好活血化瘀。所以说，那用阿胶为什么呢？阿胶，因为我们在供血，哦，经方呢，我们在处方的时候哈，供的同时呢，补它，供补，好，同时来运用。你不要说光是供，光是供的话，病人本身如果他本身有贫血或者血不够，哦，你要需要去补它。所以补泻我们同时能够兼顾到，哦，这种都是很好的处方，好，哦，很好的处方。那如果说你遇到这个人同时有动脉血管有堵到，同时呢又有啊，哦，结构有问题，换句话说，这个人第五椎有压痛，耳朵里面的耳朵心点也有压痛，好，哦，那你可以两种处方放在一起使用都没有关系啊，哦，没有关系。那我们会用到炮附子，好，哦，炮附子。好，哦，跟生附子这两个有差异。一般来说，我们用到炮附子的时候，大部分我们会开生姜在里面配合的使用它。生附子的时候，我们会开到干姜。好，哦，那这两个的差异在治疗心脏病的差异呢？炮附子的时候是青竹五叶。心主五叶，我们的汗液，所以当你心脏有问题的时候，我们常常会盗汗，好，哦，或者是不正常的流汗，心脏有问题，好，哦，那这个时候我们用炮附子，在经方里面，我们如果可以发表的药，在伤寒论里面，你发表太过的时候，桂枝汤要加炮附子，为什么？就是收表，哦，怕津液丧失太多，啊，哦，那我们这个处方的时候会用生姜。用到生附子跟干姜的时候，是心脏已经没有力了。没有力的时候，心脏搏动了产生的热能没了，也就是心脏还是在搏动，但是我们正常人的搏动是那么强，产生的摩擦的生的热，他的心脏呢是这样子，一点等于是摆空了，好，这个空转的时候，他的心脏温度不够，火不够的时候，没有办法透达到四肢上面，这个时候产生了室逆症的时候，手脚开始冰冷。好，冰冷的极限就是我们到了走到手肘，哦，膝盖到膝脚呢到膝盖，哦，这个时候我们就是用室逆汤子，室逆汤呢生附子跟干姜，这个是救逆的，实际上是救心脏，让心脏摩擦力产生，哦，心脏的热能够回来。那我们治心脏一定会治到肺，所以干姜本身是温中的，温肠胃，但是干姜就入肺，所以我们上焦寒的时候，肺寒的时候，我们是甘草干姜汤症，有没有？我们用干姜进去，好，这个肺里面中上焦比较寒的时候，好，这就是它的差异的。那两个都用炙甘草，甘草炙过以后，甘草本身是甜味的，你用蜂蜜炒过以后，甜味炒过以后，炒比较熟一点，还有苦味出来，好，那苦味是不是入心的？好，入心脏，那又有甘味在里面，所以它甘草呢能够强心，所以我们那个炙甘草汤啊，《伤寒论》里面的炙甘草汤。重用炙甘草的时候，能够治疗心律不整，啊，结带脉结带心动悸脉结带，我们用炙甘草汤，就这个时候呢，我们重用炙甘草，所以炙甘草本身能够调整到心脏的搏动，啊，搏动的力量，所以炙甘草是很好使用的，好，啊，那一般来说有动悸的现象产生，我们是如果心脏动脉血管堵塞，啊，或者是冠心病，或者是这个冠状动脉血管好，啊，硬化。一般来说都不会有动悸的，有动悸的在这个地方，好，奔豚汤，我们会比如说炙甘草，我们会加了桂枝在里面，好，如果是脐下悸的时候，我们会加什么？加茯苓，加好，用茯苓甘草，这就是大家一个基本的概念。有这个概念以后，你在开处方的时候就很简单了，好，比如说跑来一个人，因为每一个人都不一样嘛，好，有的人呢，他是这个心脏本身有问题，好，他是情志引起的，好，那有的人呢是本身吃东西乱吃。或者是吃到西药的毒药，好，哦，伤到心脏，好，哦，是很多的抗生素呢都会伤到心脏，好，哦，那有的人呢就是本身有心脏病，好，哦，诸如此类的，那每一个人来出现的时候症状都不一样，好，哦，基本上你用个处方，你如果知道怎么样子应用的时候，遇到室逆症的时候，你可以用生附子跟干姜，那其他呢，哎呦，老师他有这个胸满胸闷，对不对？
但是它也没有动脉血管堵塞的现象，我们就用这种处方或混复方附在一起，好，附在一起。那当这个你要知道，自症，当一个人心脏功能正常的时候，就有四大症状。第一个就是睡眠一觉到天亮，第二个呢就是大便非常的正常，第三个手脚是温热的，尤其是脚趾头，你要温热到手到身体上最远的地方，就是脚趾的指尖，脚趾尖都是热的，代表你心脏是正常的。心脏有一点点轻微的变化，不正常的时候，一刚开始就在脚趾尖开始冷。好，那脚趾尖开始冷的时候，我们经方中医呢就已经注意到了，足寒就已经开始动手了。那西医是冷冷冷冷冷到膝盖了，还是也很正常，一定要等到快发心脏病，心脏停了，他说你得心脏病就死掉了。好，所以他们反应比较慢。好，所以人不能相信仪器，又要相信你自己。好，那这就是，那还有就是手脚好冰，那个不会麻痛。那心脏如果有动脉血管堵到的时候，胸闷、胸满、胸痛，同时我已经讲到手指都会麻，好、哦、麻木，指尖呢、啊、都会麻。那这种现象通通没有了，代表心脏功能恢复正常。好、哦，所以说你如果是用针灸或者用处方，病人在一直在进步中间，你都会知道的。好、哦，这就是因为心脏病非常的重要。那临床上面看，如果一些任何的以后任何的疾病跟心脏有关的时候，我们除了开处方治那个病以外，同时要开心脏病的药在里面，治疗心脏的药在里面，让心脏的功能恢复。因为这个病的起源可能就是来自心脏，尤其我们治疗乳癌，好、哦，红斑性狼疮，好、哦，我们都会特别特别小心到，好、哦，要把心脏功能弄好才会断根。好、哦，好，我们开始，我们今天要介绍这个第十篇，好、哦，第十篇这个。这第十篇呢分几样，第一个是腹满，第二个是寒散，第三个素食。好，这一篇就分了这三个重点。那腹满呢包括了食，包括了虚。好，我们有虚和实。那如何去辨证，如何知道它是虚，如何知道它是实，这就是这个条片要讲的。好，这个腹满包含了你只是一般的气胀，怎么老是我每次吃完饭胃口什么，这个很正常啊，人吃人喝人拉人睡，可是每天都肚子很胀、哦、常常排气，哦，上面隔气出来气很多在里面，那、啊、这个气怎么处理，对不对？好、哦、这是最简单的，真的那个是都完全正常，没有脾脏肿大，也没有胰脏，也没有胰脏癌，也没有肝癌肝硬化，什么都没有啊，就是因为肚子大气很多、哦、常常嗷嗷、哦哦、然后放屁，对不对？所以、哦、这种一个去旅游的时候一个人一个房间最好。那如果是实在没有办法要两个人一个房间，就开厚朴生姜拌一下人参甘草汤证，在经方里面伤寒论里面提到。好、哦、厚朴了生姜拌一下人参甘草汤，就是专门去疗气胀，这个气胀本身不是很严重的病。好、哦。那你如果说摸到这个病人呢，扶阳脉就是讲冲阳的脉。好、哦、冲阳。冲阳在脚上面，好，胃经，足阳明胃经上面的冲阳脉，为玄，玄呢代表是寒，有寒水，好、哦，法当腹满，这个腹满跟腹痛不一样，好、哦，肚子痛跟好、哦、腹满的时候，好、哦、胀满，腹满者必便难，好、哦，意思就是说，如果你摸到了胃的脉是寒的，胃里面是冷的，应该是肚子胀满。结果这个没有，如果没有胀满的话就是便秘。所以一个实一个虚。如果是胀满的话就是虚。如果是便秘的话它就是实。反正都是寒。好、哦。那如果两阙就这个疼痛呢，就是肾脏后面到膀胱我们的输尿管的地方，就这两个地方齁、哦、中这个下来的地方。这个是虚寒从上从下往上走，当以温药服之。所以第一段话的意思就是告诉诸位，你是病人有虚寒的现象，虚寒的现象。哦，胃脉是玄的，虚寒的现象肚子会胀满，还有一种是实的时候肚子也会胀满。好、哦，那这里讲的呢是、哦、一定是胀满但是不痛，好、哦，就是虚寒。那虚寒的现象呢，最明显的就是两边，好、哦，两边痛，不是中间。中间痛的话，可能是承气汤症，哈、哦，大承气汤，不然小肠或大肠痛，那承气汤症，那这是一个虚满的一种症状啊、哦，虚满。虚满的症状，它会以温药，当以温药。
那温的药像胀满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开什么？像理中汤啊、人参啊、白术、茯苓啊、甘草、干姜啊，诸如此类的东西可以开在里面去，好让它用温药就可以把它治好，因为虚寒嘛。那如果是病人呢，是腹满，按之不痛为虚，好，所以我们用触诊压肚子嘛，哈。中医辨证虚实，虚就是没有东西在里面，实就是有东西在里面。那你用手去按他肚子的时候，不要鸡同鸭讲，你这按着半天，他肚子很大，你按着旁边，对吧？那个都没有压的重点。好，我们去查查到底是虚实的时候，我们就按天枢穴，所以针灸要很熟，天枢啊，好、哦，中脘啦、啊、下脘啦、啊、关元啦、啊，好、哦，尤其天枢，你按按，你按到他按下去，他没有感觉到，他不难过。哦，哎，你按多按点很舒服啊。好，医生，你多按了没有关系，这就是虚，里面没有东西啊。你按到它非常痛，不要按，有剧按的现象就是实。好、哦，所以这个是用手来触诊，来帮助你诊断虚实。好，那虚症出现的时候，我们用温药，因为肚子胀很大，用温药来。如果是实症的话，你要攻下。那你看它还有一种方法呢，舌苔黄，如果你攻它，你看它是实症，你开处方啦，攻它。那你处方可能是大柴胡，可能是小承气，可能大承气啊，诸如此类的。开下去的时候，如果他舌苔的黄还吃完药以后，大便也出来了，苔黄还是没有退，代表说里面还有毒道，继续吃，一定要舌苔颜色回来哦，再停止。好，我们有很多的诊断的方式，诸位不要担心，很多的诊断的方式，我们可以确定他好、哦、有没有排干净。如果你说老师这个舌苔黄我看不到，病人在电话里面怎么办？对不对？你问病人，小便是黄的还是淡的？哦，原来是小便是很深黄，现在吃了你药以后变成中黄，哎，继续吃，不要停。然后再一个礼拜以后再打电话来说，那现在吃的医生，我可以不可以停药？你小便什么颜色？淡黄，清澈的淡黄。好，你可以停药了。小便颜色变淡了以后，代表浊气那个里面的热没有了吗？好，热没有了。所以承气汤症，如果是实热症的时候，不管你是大柴胡汤、小承气汤、大承气汤，小便颜色都是黄的。好，因为里面很热。好，那当你里面大肠小肠里面没有东西堵在里面的时候，小便出来就是淡黄的。好，淡黄的。所以我常常就问病人小便啊。好，小便什么颜色？那有时候美国人很好玩，都是刷舌苔的啊。好，所以你不能以他的舌苔为准，他把它刮得很干净，你看奇怪，没有舌苔，对不对？好，或者是他吃的那个命那个薄荷的东西，吃蓝蓝的舌苔，吃来蓝色的那个舌苔都看不到了。好，所以就问他小便颜色。啊，也可以知道，所以确诊的方式非常的多。还有一种腹满呢，也是分虚实，也分虚实。如果遇到脾脏肿大、肝硬化、肝癌，它也是分虚实啊。虚症的时候，我们用前面我们在《伤寒论》的时候，好有介绍过补虚健中汤。如果是实症的时候，我们用分消汤。好，分消汤，这两个处方在伤寒论的时候我跟诸位讲过了。好，那你说老师这个人肚子很大，腹水肚脐都凸出来了，好，凸个像鸡蛋一样凸出来，那我们怎么去看起来都是实啊，都是病人都是一样的，我们怎么如何去区分？很简单，你口渴不渴？渴，实症；不渴，虚，就讲完了，就那么简单。因为实症它才会口渴，它才还有消化的力量是实，这个时候你用什么？好，分消汤。好，如果是虚症用补气健中汤。好，都是这两个药，这两个处方呢都是肝胆胜利。肝胆呢胜利为阳。好，肝胆胜利为阳。酸苦涌泻。哦，药分阴阳，就是它的药的性。所以说你看到分消汤或补气治湿健中汤的时候，或者补气治湿汤啊，好，里面的什么白术啊、苍术啊、哦、这些大腹皮啊、哦、灯心草啊、哦、这种茯苓啊、哦、泽泻啊，都是肝胆胜利的药、哦、能够、哦、就是我们也分腹水的时候，我们也分两个处方。好，
这个腹满呢，食减，腹如故，此为寒，当以温药。如果是实证里面东西完全堵到的时候，它不会食减，食减就是说有时候好，有时候不好。一般来说，虚症的时候才会时好时坏，所以实症出现的时候它是持续的。好，所以比如说回头你用虚实可以看所有的病啊。啊，老师那个心脏病，你问他他的动脉血管堵塞，脉好那个血管堵到，你说老师你怎么知道他堵到？堵到是实啊，实对不对？那你就问他，你这个痛是断断续续的痛还是持续的痛？持续的痛实堵到了，你已经讲完了。所以实症它的发生的时候一定是持续的，虚症的时候才是断续的。好，时好时坏，这个腹满有时候胀，有时候又不胀。好，那你如果是大便堵在里面的话，是持续的胀。好，因为虚的，所以说才会时好时坏。好，这个时候都是要温药给他。好，温药给他，当然你按他啦，肚子也不会好，也不会痛。病者萎黄，燥而不可。这个萎黄，萎就是阴黄、暗黄。好。我们有黄分两种，一种是鲜黄，一种是暗黄。鲜黄呢病比较浅啊，那暗黄呢病比较深。比如说你这个黄可能是啊胆汁逆流，好，一开始胆里面堵到了，胆汁逆流啊变成鲜黄。或者是你那个你是桥那个划船的摆渡的啊，那常常跳到水里面去，那流了汗以后跳到水里面，一次两次没有关系，常常跳来跳去就是黄汗呢 啊身上也会有黄。那这种暗黄的话都是得到，比如说胰脏有问题了，脾脏有问题了，肝脏有问题了，啊，颜色非常暗，非常的暗，燥而不可，病情在恶化的时候会有烦躁的现象，啊，烦躁的原因呢，好，是心，心藏神，啊，心藏神，那心呢，主血，所以我们的神呢是藏在血里面的。当你有萎黄，病人有血不足的时候，贫血的时候，心神呢就不能守在，不能守，哦，病人就会烦躁。这个烦躁除了情绪会烦躁以外，哦，手脚会不自主的颤动、抖动，手足躁劳，就是他不知道怎么摆。晚上睡觉的时候就摆那边摆那，或者我们扎针，他躺到床上啊，那个手来动来动去。对吧？我奇怪，这个神经病啊，躺了躺了，静静的就好了，为什么要动来动去？他不是故意的，他那个病就会躁。好，当你有躁不可，不可的时候，哈，和可完全不一样，在中医的定义里面完全不一样。不可的时候，就是胸中有寒，里面身体里面有寒是不可的。好，我们正常的人呢，正常的人，身体里面是热的，外面是冷的，这叫正常。那如果胸中寒实，寒食的时候再加上又下力不止，这里面寒食已经阳虚了，因为胸里面是阳，胸是诸阳之会啊，会来胸，那这个现在阳虚了，因为里面是寒食，再加上力不止，下力又不止，阴又虚，阴又脱了，所以这就是实症。好，诸位在练伤寒论的时候我们练过胸中寒，我们有去胸中的寒食呢，我们的处方叫做三物小白散。好，听他讲的好像小白，这好像叫成小猫小狗一样，好像很温和。这个很最凶的药哈，你不要知道，老师这个小白散一定很可爱很好吃，你们这个在做梦一样。这个三物小白散呢，贝母、桔梗、好、哦、巴豆。当懂经方的人，懂处方的人，一看到八豆就知道他会攻下。那现在这个胸中寒食，你不用攻下，他已经在下力了，是不是实症？了解我意思吗？所以如果胸中寒食，我们用适合三五小白散的时候，病人一定便秘。了解我意思吧？所以就不会实症。那这里呢，胸中寒食，胸里面是阳的地方，这个时候再加上下力不止，阴阳两脱，这都是实症。好，这实症。所以如果一个人病人烦躁，手足燥了，你渴不渴啊？渴啊，没事，哦，就还不会那么快死，哦，就马上就可以知道，哦，好，哦，大家知道这个比例嘛？哈，331，好，331，好。
不要弄错了，不要了八斗三，好，其他都一，好，好，那怎么使用三五小白伞？过去的三五小白伞的时机呢是这样子哈，这个夏天的时候，好，因为这个很热嘛，很热就那个想着口渴啊，就喝冰的，好吃的刨冰啊什么，吃完以后肚子还是很饿啊，因为很热，胃火很大，就是吃炒饭啊，好什么好。蛋炒饭之类的啊，吃完以后还是口渴啊，因为味精很多，他又去吃冰的，吃了冰的完了以后，又饿了，对吧？然后又吃了之后，可能吃米粉汤啊之类的，好，等在里面就从小肠、大肠、小肠、十二指肠到胃里面一到食道，全部是食物跟冰，这就是胸中寒。这个时候三五小白伞，好、哦，你那个病人呢昏迷过去躺在一边，你摸他还有气息啊，他也没死啊，因为梗到了，就噎住了，吃太多了嘛。好，三五小半人一吃下去，大便排出来，你可以看出来，早上吃什么，中午吃什么，晚上他一路看的都能在里面。好，这是我们在用三五小半人时机，好，临床上看到是这样。好，所以说，如果你的老师不对啊，怎么吃东西，能不能那么厉害一直在吃哈？赶快跟我讲哈，不要吃了，赶快用白虎汤就可以了哈，就省了就如果不吃白虎汤，老师我不要吃白虎汤，我要试看看三五小半人如何，看看这个小白有多厉害。啊、哦，我告诉你，没有任何东西可以挡阻挡巴豆。好，那这是好实证，这样了解了。诸位要体会的方式，用体会的方式，一看到病人这样，你就知道，心里就知道怎么回事了。好、哦，寸口脉弦，寸口是心脏啊，弦，对不对？寸口是胸腔这个地方来，好、哦，就是代表是寒症，会造成胁下拘脊而痛，其人气虚恶寒。这个呢，好、哦、就是。这个血脉呢都是代表有水的脉，寸口呢代表胸，好、哦、这是寒水啦，好、哦、我们只要摸了病人有血脉都是寒水，那胸腔这个水呢会停居在胸肋中间，好、哦、肋骨这边，好、哦、胁下拘脊而痛，这是小柴胡汤，好、哦、都是在水饮会停在那个两胁的地方，好、哦这个，所以我们当我们看到病人是血脉的时候，寸脉是血脉的时候，我们知道有水积在这个胁下的地方哈。那因为水在里面，所以病人会有一点怕冷的现象。好，那这里呢，中寒加喜欠，其人清涕出，发热涩合者散涕。好，这个条件放到这里哈，只是跟大家讲，如果肺里面有寒症的人，喜欢打哈欠，好，只是然后其人清涕出啊，肺足。鼻子啊，肺开窍在鼻啊，所以鼻涕的跟肺都有关系。那如果说有病人有发热的现象，代表体能恢复啦，体能恢复把肺里面的寒要清出来的时候哈，散去打喷嚏。所以这里这个条面可以看出来，张仲景经方的观念里面，人家打喷嚏是对的。所以你如果说常常鼻子很痒怎么样，想打喷嚏，不要去忍哦，找个没有人的地方对着空气打。你不要对着我打，对不对？那对那不礼貌，要找个地方喷气，或者是用毛巾。打对不对？不要有礼貌，但是气一定要打出来，好、哦，所以打完喷嚏很舒服。你看那个鼻子不好，每天那个鼻窦炎的发炎的，他是太礼貌了啊、哦，那不好意思，他同学那么多，他不好意思打喷嚏，好、哦，所以他就一直闷在里面，寒慢慢累积在里面啊、哦，不把它用喷嚏的方式喷出来，所以打喷嚏是很好的事情啊、哦，就是不要对着人家打就好了啊、哦，礼貌一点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啊、哦，就这个条件就这个意思而已，啊、哦。好，这个重寒呢，好，就是肺里面呢，一样得到寒气的，中了寒气。其人下利因为里虚，好，欲涕啊，打喷嚏不能，这此人肚中寒。一般来说，肺里面有寒，它这个条件就是说，这个肺里面的寒呢，是来自中焦的寒，肚子好，中焦的寒，肚脐在这边，中焦这里是寒的。好，从那个痰中一路到神阙，好，痰中到神阙这一段，中焦是寒的。中焦是寒的时候，哈，这个人会有下利，啊，因为那个湿很盛，所以说食物不能消化，好，就往下利，这个人会造成里虚。那
要打喷嚏都不行，因为打喷嚏你要靠横膈膜，横膈膜有力量往上走才帮他打喷嚏。可是他含的意思就是慢，很缓慢，哦，不动，都叫做含。所以说打喷嚏，打个喷嚏要横膈膜来帮忙啊。老师他打喷嚏打不出来，我们就知道中焦寒了。好，那你要想办法让他打喷嚏。好，好，这个人很瘦，瘦人呢，好，平常劳症呢，体型很瘦的人，有绕了肚脐绕一圈痛，好，绕了肚脐痛，这个必有风冷，骨气不行，而反下肢其气。